力十足的香港草蜢在跨年夜为江苏卫视献唱经典歌曲《宝贝对不起》，一开场就炒热气氛，没料到后头还有个超级大彩蛋。掌声鼓励一下。三位不老男神居然在现场请出志玲姐姐一起跳起来，成了最火辣的忘情三八舞。情人藏山苦，你有你苦闷，为何仍痴心和我继续洒满。林志玲穿着黑色上衣，大红色的超迷你短裤，搭配红唇与黑丝袜，秀出逆天长腿，成了迷翻全场的小辣椒。志玲姐姐难得性感大放纵，尤其水蛇腰与电臀大秀舞步，活跳跳的草蜢与女神的组合真的是太烦了。尽管舍不得让志玲姐姐离场，但草蜢随即带来失恋阵线联盟，一连三首经典歌曲让粉丝直呼过瘾又难忘。总是只留下电话号码，从不肯让我送她回家，听说你也曾经爱上过她，曾经也同样无法自拔。你说你绝不会假装潇洒。三立新闻简讯汇报道。